身心障碍的人口，我讲身心障碍不是自己认为身心障碍就可以，他手上是持着身心障碍手册，政府发的身心障碍手册，全国的平均在这里，4.7%，100个人里面领有身心障碍手册是4.7个，在台东9.08%，22万人里面有超过2万人是持有身心障碍手册的。15岁以上民间人口大专以上教育程度的，大家看一下，台湾地区48%，台北市63%，台东19.5%。你看到这些数字，该高的我们就低，该低的我们就高。再继续讲下去哈，大家会觉得说，县长，你有没有搞错场合了？今天我们在讲幸福城市，不是在讲苦难城市啊！好，怎么会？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样的台东怎么可能会是幸福城市？当然，这是一个很好的问题。但是，其实我在看这个问题是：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台东都还能是这次10大幸福城市之一，我们能够改善这些经济的问题，如果我们能够去突破这些困境。那你想想看，台东的幸福指数该会有多高？我也可以跟各位讲，其实我非常有信心。再给我们一点时间，台东真的会是全国最幸福的地方。当然，台东有台东的优势，得天独厚的自然环境，好山好水，我们刚刚劈头就讲了，这些不是自己在讲的，94.35%的绿覆盖，全国最高。PM2.5这个空气中的这个悬浮微粒，全国最低。这我只是随便举2个例子。我们的空气最干净，我们的绿覆盖最好，我们的海岸线最长，全国最长180公里的太平洋，最漂亮的地方。我们有友善的人民，其实台东人情味非常浓，生活的步调很慢，很自在，那么治安非常好。我们的生活成本其实相对的是低的。物价相对低一点，在地很多的食材，你在市区去到哪里都非常的近，没有塞车的问题，没有。当然，我们办热气球的时候塞了几天，这个是有游客多的时候，我们还是有点塞车。那其实基本上台东是一个很舒服、很容易生活的地方，那这是我们的优势。所以其实刚刚讲了，台东面临的很多的问题，或者很多需要我们该去做的事情，该去突破的事情，但是我们发觉，其实经济就是它最核心。前面举到的那些问题，失业的、贫病的、这些困难的，都是因为经济没有办法发展。所以这2年多来，其实我们把重点摆在怎么样发展台东的经济。那台东其实能够选择的不多，我非常羡慕苗栗，它可以发展高科技的产业，很多很多的选项。那台东没有，台东其实没有别的选择，我们能做的就是观光休闲，那也是我们最有条件的地方。但是发展观光不是县长拼命在那边喊说我们这边很好，观光客就来，你必须要找到你自己的优势，怎么样去把你的特色凸显出来？这就是我们这2年来不断的一直在努力的4季的主题活动，春夏秋冬都有一个非常的好的主题。刚刚结束的热气球嘉年华，我们办2个月的热气球，花了2000万，这个很可能在其他地方真的放个烟火，半个钟头就烧掉了，或者是请几个歌手团队来就花完了。我们办了2个月，创造了几十亿的商机，80几万人来到台东，对，让台东重新让大家认识。这个季节我们正好在办的就是国际的冲浪比赛，其他地方想办，对不起，这个季节就是有台东的浪是最好的，是国际的等级的浪。跨年迎曙光，我们就是第1道曙光出来的地方。所以这些其实都是利用我们台东的特色，包括我们的南岛文化、原住民的这些音乐文化，因为我们台东有最丰富的、最多族群的这个原住民族群。那怎么样让台东的这些特有、独有的这些特色，能够透过我们的活动包装出来、呈现出来？这个就是我们在做的各种各样的，还有我们丰富、多元、优质的农特产品的行销，借着这个活动，
怎么样去把它带进人潮。刚刚发展观光休闲产业需要很多的配套交通是一个很重大的问题。其实长期以来，政府对台东的交通是做的不够的。整个环岛铁路网里面，我不要讲别的，就是跟台东连接的就还没有电气化，还没有双轨电气化东部走到花莲停止了，西部走到潮州停了，接下来要往台东，都是一条非常困难的路。我从当立法委员开始一直在争取，那现在也渐渐也看到成果了。铁路电气化102年，明年底要完工了那到时候台北到台东单程就3个半钟头，南回铁路的电气化接着就要动工。我们也新的争取了新购的这个普悠玛号，简单的讲就是第2代的太鲁阁，明年开始要加入我们的营运。新车站改造工程，沿线的花东车站的工程车站全部要改造，成为观光的亮点。南回公路的改善工程现在已经开始施工了，将来这个完成之后，高雄到台东单程可以减少半个钟头以上。这个航空的增班，还有台东现在跟大陆的直航我们已经跟南京有这个定期的航班。我想交通逐步的改善，对台东未来的发展绝对是更加的这个有利的但这也还不够，我们需要整个将台东的环境做一个整理。天然的环境很好，但是常常还是有一些重点要去突破，要去克服。包括我们在台东卑南溪的风沙整治，这是20年来台东人最大的困扰。甲崩退刷，他们在讲就是这个季节，东北季风来的时候，枯水期，卑南溪的河床上面裸露的沙岩，那个沙子就整个往市区带。10几年来、20年来没有办法解决。我们用这个最基本的逐这个土皮水覆盖，开放让农民种西瓜，绿覆盖，明显的改善了这个风沙的问题，提高了我们生活的品质。消费苍蝇计划，台东是很重要的农业县，我们的世家，我们好多的农产品种植的面积非常大，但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施肥的时候，台东的苍蝇非常多，这个也是长期以来没有人，大家都知道。但是没有人敢去面对的问题，因为苍蝇的来源是什么？农民使用生鸡粪，那你去禁止生鸡粪，你试试看，你要不要选举？全部跟农民作对，没有一个每一个人都知道，没有一个县长敢做。今年我们开始做了，从源头去管控，从使用端农民去管控。现在这个生鸡粪的使用量已经降了1半。苍蝇今年明显的改善，我们还要持续在推动，进行推动。我们也去这个举办各种的环境清洁比赛，因为在推动观光的同时，我们不希望游客来到台东，他感受到的是苍蝇、是风沙、是到处的垃圾，那样子的观光其实是走不远的。我们非常清楚，所以我们一直持续在努力。然后很重要的，打造城市的景观。我们从2个地方来着手，第一个。公部门的建设，公共建设，过去可能简单的，反正要盖一座桥我们就盖。现在我们宁愿多争取一点经费，多花一点钱，把它的景观做出来。所以不管是这个刚刚完工的这个丰里桥市区的丰里桥，在日本温泉我们正在做的这个协商桥，我们去争取到的这个国际地标它的景观，不管是夜间的照明等等的都开始慢慢把市区的新的亮点呈现出来。2004是剩下多少时间？2分钟。另外有一个很重要的，我们通过全国的第一个县市层级的景观自治条例，订定了这样的一个景观自治条例，将来我们自己有法源依据，在我们划定的重点景观地区，你要来盖个房子，你要来这个开发，除了原来的国家的建筑的相关法规，这个环评的相关法规之外，县政府必须要去把关，让你的这个房子必须要融入在地方的环境里面，然后我们要去奖励、帮我们维护生态、维护景观的，然后我们也去这个可以去阻止或者甚至于惩罚破坏环境的这样的作为，这是全国第一个通过景观自治条例的县市。那创造经济力，当然我们还有很多，这个最后我们都希望创造就业的机会像电影城
啊，像珠宝城啊、中华电信的客服中心、观光旅馆等等，啊，我觉得我们这个都是我们在不断的在努力。幸福其实是一种感觉。我刚刚讲了那么多，我们台东的经济很弱势，必须要去发展。但是经济的发展需要一段时间才看得到成效，不是今天做明天就可以看得到成效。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政府还有很多可以做的啊，像我们需要照顾的这个社福的团体，刚刚已经讲过了，非常非常的多，老人、低收入、身心障碍、原住民比例都特别的高。我们在社会福利上面要做得更好，艺术文化、便民的措施等等啊，像我们推戒酒马拉松。我们首创这个家暴防治官，还有性侵害一站式的服务，这个都是全国首创啊。老人的福利卡的这个免费乘车的点数全国最高，我也努力提高调整我们社工的待遇，让社工能够这个更能够安心的这个来持续的为我们来工作。艺文是一直非常重要的，过去台东让人家嘲笑是艺文的沙漠，台北的表演团体讲到台东都没有人愿意去，但是我们从台东，你可以想象吗？全台东已经3、4年没有电影院了，一家电影院都没有啊！但是我们把这个片商引进到我们的演艺厅来演电影，我们开办台东艺术节、南岛美术奖，这些都是在我们手上不断的去开创。现在大家看到啊，我们演艺厅的进场人次啊，到101年10月哈，已经到15.8万人次了，演艺厅的进场人次。各位报，全台东县只有22万人，将16万人次的进场人次，美术馆4.5万人的进场人次，啊，所有的表演团体现在讲到台东非常乐意。前几天我们果陀剧场10几年没有来了，金世杰老师吓一跳，因为他的票老早也开演前1、2个月就全部销售一空，演完他还告诉我，整个台东观众的水准这么高，其实不是第一次听到。现在很多的人都知道，表演团队愿意到台东来表演啊。我们让民众觉得说，在台东我也看得到好的电影，然后我也欣赏到顶级的、最顶尖的节目。简政便民的措施，不要小看台东，我们也有1999的专线啊，健民服务中心延伸到各个乡镇的户政事务所，不用跑到台东市来。每年春节大家买不到车票，在交通还没有改善之前，县政府自己做返乡专车，我们把台铁整列的列车租下来。给那些买不到票的民众，他可以来利用我们的返乡专车，户政整并，好让施政更有效率、更有效能。教育也很重要，下一代的幸福，为什么教育跟幸福感有关系？我们知道教育要很长远才看得到效果，但是我们要给我们的下一代有盼望，所以我们从教学的品质、方法去改变，我们用云端的科技，然后去营造阅读的环境，这个发展天赋的教育，不见得每个孩子都一定适合念书。但是他体育很好，他音乐很好，舞蹈很好，我给他不断的鼓励，给他更多的平台，给他更多的舞台去发挥。最后，我想很重要的一点，其实媒体在做民调，很少去考虑到这个，就是债务的问题。第一个首长有没有决心用很负责任的态度来面对债务？台东。在我上任的时候，累积的债务余额，负债69亿5千万。前一任的县长邝县长，在他任内增加了28亿。在前一任的县长徐庆元县长，在他任内举债增加了29亿。基本上你看得到从经审之后，省政府不再帮县市扛债务的时候，县市自己要去扛债务。大概台东基本是一任县长4年的，必须要。增加的债务就是这么多，因为它实质上面的支出跟中央设算给你的税收就是不够。我人事需要这么多钱，你算给我的就是不够。我社会福利需要的钱，我教职员需要的钱就是不够。每一个县长都增加了将近30亿。我们从101年度开始从98年上任之后到现在，只增加了将近3年了，只增加了3亿多。99年未偿债务管理全国第一，对台东这样一个穷县来讲，不但我们没有去大量的增加债务，我们还甚至于有还债啊。因为为什么？很重要的就是你要用公平正义这样的原则来看待你的债务，看待你的债务。我举一个例子，到现在营养午餐
的排富政策，只有台东县是从原来全部免费，我上任之后对不起收回来，我们必须要排富。为什么一个已经在举债的政府，他还要再去帮医生、律师或者这些高所得的家庭的小孩去负担他的营养午餐？这个完全是一个，然后让你的教育经费被排挤，没有办法去真正推动教育的工作。我举这样的例子，其实这个是一个符合公平正义，也是真正推动教育应该做的。但是我们看到的是，大部分的县市是从没有全部免费，走到全部免费。只有我是从逆向因为台东真的没有做福利的这样的条件，我们必须要很认真的去看待这样的一个问题。我想最后一个结语，我的施政的目标很清楚，那是在追求台东长远的发展，是在追求改善台东人民的生活，绝对不是在追求个人的满意度，这中间有很大的差别。所以这个过程当中，你必须要很认真去坚持要做对的事情，哪怕那个对的事情其实是得罪人。我刚刚讲那个排富的营养午餐，到现在还有很多民众在骂我，还有很多议员在骂我。我刚刚讲像那个禁止使用生鸡粪的消灭苍蝇那个政策，你看起来以为很简单，实际上到现在还有很多农民在跳脚，在骂这个县长。我在台东的路边画格子收停车费，对很多人来讲很难想象。台东在过去路边停车不要钱的，随便你乱停一通的那你现在去画一个停车位，开始收费，你看看有没有人骂你？绝对有。但是需不需要？需要，因为这件事情对台中长远来讲都是我们应该要做的。但是能不能坚持，这个是重点。因为在这样的过程当中，你会有很多不同的声音、不同的意见。但是我相信，我也希望将来完成我们追求那个施政、改善人民生活的目标的时候，县长的满意度当然是很高的，会随之而来。可是如果我们从一开头就把设定目标是在追求县长个人的满意度，那我觉得很多的施政的作为就会流于讨好选民，那反而有时候会牺牲掉整体台中长远的利益。我想最后我相信，从好山还要选到好幸福 ，It's a matter of time， 只是时间的问题。我知道我们方向对了，我知道我们看到了成效，我也确信台东未来的幸福指数一定会越来越高。台东的未来不是梦。谢谢大家。谢谢马县长。